人家拍卖的。没有，那就是写王八呢？写王八。你先写一遍，好。明明我拍的时候那个点已经是，比如说那10点嘛，我已经是超过10点，过10点。但是你如果说我记你好朋友来找你，过一会的话，你们俩去2楼那个，他不是说10点前有啊，是在玩去。那延长，他抢多少嘞？那是50的加嘛。我跟你们买个安卓。你说他怎么抢的？这个是做一个手机壳吗？可以啊。妈妈，这个也对吗？妈妈。